家好，我是呆呆，今天要讲人体小鸟治疗师的故事。故事开始，女主角是一名人体小鸟治疗师，助理男正在载她去顾客的地方。助理男很好奇呀，一直问女主角东西，有遇过变态吗？很爽吗？女主角很不耐烦的骂助理男，觉得助理男很讨人厌。女主角去到了顾客宅男的家，宅男时常点女主角，他想要了，嘎搞嘎搞。宅男很厉害于网络世界，很看评论，宅男知道女主角下班了，问她要留下来住吗？女主角拒绝了。女主角时常带着行李，因为她没有地方住，平时不是住店里，就是去网咖住。没脑女带着孩子去找保姆男，没脑女经常会把孩子交给保姆男照顾。没脑女也是人体小鸟治疗师，其中还有一名人妻女，和女主角都是在同一家店上班的。店长男和人妻女说，阿贝又预约他了。店长男以为人妻女一定让他搞到爽爽，殊不知阿贝每次约人妻女都没有搞，只是聊天罢了。What the？ 全部人都被约了，只有没脑女没人约。店长男和没脑女说，不要对客人那么暴躁，要给他们感觉到人妻女去到了阿贝家，阿贝的老婆已经去世了，因为很无聊，得空就约人妻女。阿贝给了很多钱人妻女，希望可以私下约人妻女。人妻女很嫉妒的主动和阿贝搞起来。没脑女终于有人约了，这次约的是一名小帅哥。花痴的没脑女看到很爽呀，直接就和他搞起来。保姆男照顾小孩的期间，发现他有被没脑女虐待，很替他可怜。女主角又被宅男约了，宅男发现女主角被助理男偷录影片 po 上网赚钱，宅男决定帮女主角出气，用网络围剿助理男来制裁他。宅男问女主角住哪里，女主角告诉了他自己没地方住，宅男让女主角可以自由的来他家住，女主角心里感到很温软，可以让宅男为所欲为。可是宅男却坚持继续向店家约。店长男发现了助理男偷拍的事，打了他一顿，助理男逃跑了。可是没想到店家竟然因为那些偷拍的影片，深夜竟然火爆了起来。宅男让女主角看助理男被网络赶尽杀绝，乐在其中。女主角感觉不是很舒服，两人意见有些不合，小吵了一架，女主角就离开了。女主角不知何去何从，只好又回去网咖了。没脑女又交代保姆男看小孩了，保姆男希望没脑女能善待自己的孩子。阿贝竟然玩跟踪人妻女，发现人妻女竟然结婚了，老公男还是个老实的上班族。女主角不知能去哪里，又去找了宅男，可是却被宅男拒绝了。保姆男一直联络不到没脑女，不知道是不是想丢弃小孩。阿贝说他没钱了，这是最后一次约人妻女，要和人妻女搞。时间到，店长男打来问要不要加钟，阿贝竟然想勒死人妻女，还叫店长男去报警，可是最后还是下不了手。阿贝求人妻女帮他解脱，店长男以为搞出人命了，想要跑路，结果警察找上门，原来是助理男之前偷拍了店家里的影片，上传到网上，要报复店长男。女主角从宅男那里知道了店家的事，叫女主角去下家店，记得让他知道他还会预约的。女主角不明白宅男想什么，和他来了个分手炮。人妻女因为让阿贝马上疯，被警察抓了。老公男不明原因，很激动。没脑女终于联络保姆男要接小孩，还带着小帅哥。原来小帅哥喜欢小孩呀，所以可以接受没脑女有小孩。店家倒闭了，女主角又不知道可以去哪里。助理男遇到了女主角，很抱歉让店家倒闭的事，他想要自己开店，希望女主角帮他。女主角决定继续做人体小鸟治疗师。故事结束。看完这个故事，我明白到人体小鸟治疗师很可怜的，单身的有钱人可以去救济哦。拜拜。